没有，我一直没有后悔过加入 TF 家族。加入 TF 家族让我生活变得更有乐趣，然后我也找到了我专属于我的一种意义，就活着的意义。然后也认识了这么多很好的伙伴，然后还能见到更大的世界。然后加入也让我性格变得开朗了一些，